来看中华台语文园区今仔日办台语音乐节活动，邀请各校的合唱团、古典乐团、现代乐团和金曲奖的歌手，齐无共风格表演者，希望透过音乐，让大众听到台语的水气甲文化底底。 并和各校合唱团用响亮的歌声演唱经典的台语囡仔歌，嘛有现代歌手甲传统北管乐套揽伫台语流行歌内底，无共风格台语歌，互现场民众听甲耳仔啪啪啪。你好，是我细汉时做会常听的歌啊，今仔日会当听到我感觉传情的感觉，嘿，感觉就亲切安尼。就是有熟悉人介绍阮来，虽然我的台语无好，但是要听看卖，搁会当学台语。 关怀文教基金会18即日伫中华台语文园区举办台语音乐节，邀请6组团体唱出风格多元的台语歌。基金会表示，中华主要用台语的人口占60%，伫全台湾的县市内底排第3。但是即阵真侪少年人就算会晓台语，嘛真罕咧讲，还有人是惊台语对袂着阵，所以唔敢开喙。希望大家透过音乐节放互轻松，同齐来唱歌讲台语。不管是对音乐的这个提升，另外就是对学音乐在这中间会当共款加强咱家己本土语言文化的这个推动，让大家人会当做伙参加。阮认为，笑好笑坏是一件代志，大家做伙参与，做伙推动，这就是阮的一个作用。希望大家有互动。基金会表示，这场活动毋但是音乐表演，嘛是咧实现台语生活化。 透过旋律、节奏、歌词，让民众听到台语的水气甲文化底底，嘛毋忘歌声会当互台语哪像活水，探到每一角事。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